这就是咱们上一次救下的那对金翅鸟，这只是那只得了没毛病的，总算是长了一些。不过这家伙问题还是很大，看它的脖子有一点抽风，长这么大了，目前还是不会飞，肚子上的羽毛还是光溜溜的。它的兄弟现在已经能满天飞了，估计就在那某一棵树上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刚刚下了一阵暴雨，它最喜欢藏在这棵树里面，叶子比较密集。我们来找一下，这货肚子不饿，它是不会出声的。这果然在这儿，咦，跑了。现在有点反身了，它还怕我。来，才吃饱一会儿，等它肚子饿了，它就会主动的过来找我们。隔壁的喜鹊看到我手上拿的有吃的呢，它还想过来抢，围着我飞来飞去，转了好几圈了。我就说这家伙吧，看到我拿吃的，稍不留神就飞到我手上来抢了。给它喂点小米。现在它在笼子里面已经待不住了，只有给它放出来。在笼子里面待了一会儿，你看那个鼻子一直往外挤，鼻子都挤破了。原来是隔壁的喜鹊突然飞过来抢食了。我说它怎么吃了一点点就跑了？哎，什么都要抢，都不够你塞牙缝儿。又来一只。哎呀，这些家伙，来，直接往嘴巴里面倒，这嘴巴太大了，别把我管子都吞了的，只能直接倒了。来，给这个也喂一点。有吃的这帮家伙是抢的最快的。他们是什么都吃。来，再来一点。来，把我的手指给它吃干净。听到吃到了，又来了一只。我刚刚看到一个飞到那上面去了，正在暗中观察中。好了，这一盖子都被你们吃的差不多了。对，我就说吧，又来了一个，有一点怕人，它一直围在这里转。好了，快走吧，不要跟着我了。这帮家伙实在是太危险了，天快黑了，等一会儿把这个金翅当成虫子叼跑了。我们得给它弄下来，尽管是藏在那个叶子后面的，还是不安全。对，在这儿，晚上在这里目前还是不安全，它现在还小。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总算是用食物给它哄下来了。来，好了，晚上让它跟我们回家，待在家里面比较安全。